嗨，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中文课，我是你们的中文老师廖丹。我经常看到有朋友留言给我，廖老师，你是怎么做到的每天更新视频？说实话，我一个人是做不到每天更新视频的。我之所以能够每天更新视频，是因为我有一个非常棒的团队。Steve Jobs 曾经说过一句话，他说 The greatest people are self-managing. 我特别同意这句话。所以首先我非常幸运，是因为有他们，我才能做到每天更新视频。听到这里，你可能会问，廖老师，你肯定没说实话，怎么可能只有这一个原因？肯定还有别的原因。说实话，在过去的4年中，我常常觉得自己就像一个马戏团的演员。为什么呢？我手里要同时玩3个球。第一个球是 YouTube 频道，第2个球是我的英语课，第3个球是我的中文课。我每天都要玩这3个球，而且任意一个球都不可以掉在地上。我相信正在看视频的你，你的工作很可能也和我一样，常常觉得自己手中玩着好几个球，各种各样的工作都要去完成。说实话，在过去的4年中，我经常有放弃的想法。我常常想，要不要再教英语了，只教中文就可以了，或者只做 YouTube 就好了。但是经过了4年的练习，我终于总结出了3个好办法。在今天的视频里，我将和大家分享这3个宝贵的工作经验。我相信刚刚进入职场的朋友们一定都听说过怎么提高自己的工作效率，比如提前列计划，列出清单 to-do list， 我都尝试过。但是呢，每次计划的很好，可是却完成不了。为什么呢？有2种可能性。第一就是我以为我只需要1个小时、2个小时就可以完成，其实这一个工作可能就需要5个小时才能完成，所以我低估了我需要的工作时间。什么叫低估呢？低估就是我以为只需要这么多，但其实要那么多，我低估了我需要的工作时间。第2个常见的困难是，当我已经完成了工作，可是我自己却不开心。为什么呢？因为工作的质量不够好，和我想象当中的一点都不一样。这个时候我就想推翻了重来，重新再做一次。可是时间不允许了，我没有时间再做一遍了。所以这个时候就会觉得自己很差，自己很不好，为什么做不好？所以又回到了第一个，我想放弃，我不想做了，开始列计划，可是没时间完成。我记得4年前，我经常会为这2个问题苦恼，非常痛苦。终于在有一天，我意识到了一件事情，那就是当我们做任何一件事情的时候，它都应该是有流程的，也就是第1步、第2步、第3步、第4步完成。通常我会把一个工作分成3步或者4步完成。太多的话，我可能记不住；太少的话，我就低估了我需要的时间和精力。起初我真的讨厌流程这个想法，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流程就好像是在工厂的生产线，第1步、第2步、第3步、第4步完，好像没有什么创意，工作也没有什么新意，每天都在重复一样的事情。起初我非常讨厌，非常反感流程。但是有一天我突然意识到了这样一个问题，大家想一想，从你工作的地方下班回家这条路上，你需要向左转向右转吗？你几乎从来不用想，
你在路上的时候，你根本意识不到你在往家走，你根本不需要思考就可以找到自己家。又或者，如果你很会做饭的话，你发现当你做饭的时候，你并不需要去看菜谱，第一步是什么，第二步是什么，第三步是什么。当你成为一个熟练的厨师，当你具备了某种能力的时候，你就不再去想流程这件事情，而变成了一种习惯。所以渐渐的，流程对我而言是做任何事情的第一步，基础阶段。我要先搭建出一个骨架，搭建出一个结构，然后慢慢的习惯这个结构。当你不需要再想第一步是什么，第二步是什么，你形成了一种做事情的习惯的时候，你才有精力去想怎么提高做这件事情的效率或者质量，让它变得更好。第二个，在我的工作中非常重要的事情，那就是了解自己。我知道我自己是一个比较敏感的人。什么叫敏感呢？那就是比较容易受别人影响。如果你高兴，我也高兴；如果你不高兴，你今天觉得我的课没什么意思，今天哪里做得不够好，其实我也会心里难受，我会想很久，我为什么没有做好。我发现了自己有这样一个弱点真的是我的弱点，所以我有意识的在提醒自己，最重要的事情是要今天把这件事情做完，对我来说就已经非常棒了。我要的是60分，我要的不是100分。既然我给自己定的标准是要完成它，而不是要完美，那么我就对自己不需要那么的苛刻。因为只有我给自己机会完成这件事情，我才能形成习惯。一旦我形成习惯了，不需要再费很大的力气想怎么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才有精力、有时间去提高它的质量。这是第一步和第二步的关系，我没有办法颠倒顺序，先要完美，再去完成。我必须先完成它，才有可能让它变得更好。有可能内心的自己还是不能放过自己，还是会说你就是找借口，你不够好就不够好，为什么要给自己找这么多借口呢？如果你的脑海中也有这样的声音，请你听我说第3个建议。我的第3个办法就是问为什么？为什么我做这件事情？比如每个老师的授课方式是不一样的，每个人工作的方式是不一样的。你的同事、你的老板很有可能会质疑你的工作方式，你为什么这么做呢？你可以那样做啊，或者你为什么这么教呢？你可以那样教啊，你是不是太严格了？你是不是太放松了？你是不是太宽容了？你是不是太……总之，我们每个人在别人的眼里从来没有刚刚好，它根本就不存在。真的，我们每个人在别人眼里从来没有刚刚好这么完美。所以我只是去劝说自己不要去想，我只是去安慰自己，你不要想，不要想，想也没有用的。其实没有什么用。对我来说最有帮助的办法就是问我自己为什么。比如在我的课堂上，我允许学生犯错，我允许学生调皮，并不是因为我是一个非常好说话的老师，我不敢训斥学生，或者我不敢管教学生，并不是这样的。我之所以允许学生这么做，允许学生犯错，是因为在我们的语言课上，我想解决的是，首先我想了解学生他内心真实的性格。什么时候你会向对方展示出自己真实的性格呢？
那就是当你感觉你是安全的，你是允许去犯错的，你可以犯错。当你发现在这个环境中你可以犯错的时候，你才会觉得自己是安全的。当你感觉自己是安全的，你才觉得自己是被接纳的。你可以展示出自己真实的一面，有可能是你勇敢的一面，有可能是你脆弱的一面。我才能够理解学生为什么没有信心，或者是不是学习方面确实有一些学习障碍，又或者他的学习习惯方面是有问题的。要解决问题，必须先要问题完全暴露出来。如果问题都没有完全暴露出来，不管我怎么去修理这个学生，其实我修理的是我头脑当中想象的学生，而不是真实的他。所以当我理解了我为什么要去这样上课，为什么要接纳学生犯错的时候，那么我就知道我怎么做，对吗？我要怎么实现这个目标，当然我也就知道我该做什么。我记得 Simon Sinek 曾经有一个 TED Talk， 我相信很多人都看过，他分析了 Steve Jobs 的 Why、How and What， 为什么、怎么做、做什么。这真的对我来说非常有用。所以很多时候，当你明白了自己为什么这么做的时候，你还需要去争论吗？你不需要争论。你需要去解释吗？找借口吗？你不需要，因为你内心知道，那是我的目标，我要这么做，我为什么做？我需要经历哪些阶段？比如，先要完成，形成习惯，然后精进。希望今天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也欢迎大家在视频下方提问。这个东西用中文怎么说？我们说洗手液。洗手液虽然拼音是三声洗手液，可是当我们自然发音的时候，自然说话的时候，请大家仔细听。洗手液，洗手液，一瓶洗手液。这瓶洗手液快用完了。这瓶洗手液快用完了。现在我们一起来练习这个句型。这瓶洗手液快用完了，该买一瓶新的了。该买一瓶新的了。我的牙膏快用完了。我的牙膏快用完了，该买一管新的了。一管牙膏，该买一管新的了。我的洗发水快用完了。我的洗发水快用完了，该买一瓶新的了。该买一瓶新的了。